看看这2个人在吃汉堡，好吃吧？我看里面加的是哪样啊？也是肉哈。牛肉。牛肉。这个吃了只有一点点了，高兴吧？刚刚下班回来的时候，然后在床上躺着玩手机，就刷抖音，刷到了那个汉堡1分钱一个，然后就抢了一个，他们2个去拿来1人1半，在这里吃了。那个吃完了是不是？现在晚上带他2个出去逛逛吧，在家里面有点热，而且也挺无聊的，出去逛逛，然后去广场吧，去看那些人唱歌跳舞，然后心情会好一点。你们2个想去不嘛？肯定想去，走吧。这个广场好大好大呀，我们走了好久才到的。你看，你不看我看。拍！每次都要3个一起出去。我们就坐在这里看他们跳舞。现在跳舞那里没啥好看的，我们3个来逛这个是桥吧？应该走呀，走，来逛一下这个。哇，那个灯映在这个水里面，好漂亮。走吧，走逛逛。小姐，我可不能小姐，音乐小问，哎，老公人全家，大香蕉，一条大香蕉，你的感觉非常很奇妙，漂亮呀，你的感觉是天堂。我保证在成功。这个天不把它睡那个。我也要，我爸爸。你抱我是不是？来，你我还抱不动了。登高噻！你晓得我走不动的是，慢点，哈儿摔了。我带你。慢点，后来你们2个人拉着我跑。我看都没看到，知道。全世界的眼前。我的老铁，你快点。
现在我们已经玩到晚上的9点半了，我们要回去了。这个是在网上给他们买的玉饼，已经到了。看看这已经吃上了，这个已经也吃了一个。给娘娘拿2个去啊！我拿去噻。你拿去吧。你拿我钥匙搞啷嘛？从广场走回来，看看我这个汗水，手机里面不怎么看得出来，全是汗水。然后这个玉饼的话是前几天我看到我们家老大特别想吃，他在手机上选，然后要1块9毛9，然后他都没舍得买，好像是1块9毛9是1个还是几个吧。然后问他想不想吃，他说想吃，我说那你就买吧，拿他的工资来扣。然后他又舍不得，他说还是不要了吧。后面看他太可怜了，我就给他买了。